年你这水饺是多少钱一份呢？三块。三块是吧？嗯。三块钱有多少个？16。16个？嗯。这么便宜？对呀、啊。素的还是分的？又分又素。又分又素。价格都一样吗？都一样，1天是2块。哦，也就近不到一个月才涨。对，他物资都涨了，中国的。为什么卖这么便宜呢？卖高了，人多，乡下人都老近老邻的，怎么弄？不能老老奶老爹爹来，不能搞人家多，只能是少数，不能多数。俺们因为年龄大了，包的我是够生活赚了，卖够生活赚了。平时只是红旗卖吗？对，红旗卖，背脊不卖。背脊不卖，一斤能卖，我不瞒你，能卖70块钱，卖不了1块钱。那自己家的房子没有房子？自家房子对。不过今天发现了这个3块钱的水饺，是一个大爷和大娘做的，他们今年是75岁，这3块钱16个，上个月还卖2块钱，满满一大碗，几乎从来没见过这么便宜的这个水饺。大爷大娘也不是为了挣钱，就是因为年龄大了，在家里面没事，自己包点饺子让街坊邻居他们都能吃到了。